流感咳嗽超过20天，记好简单一招，简单又实用。大家好，我是大刘。最近啊，这波流感太厉害了，像很多人啊，流感症状虽然缓解了，但是咳嗽却迟迟不见好啊。有的人呢，甚至咳了1个多月了，早上咳，晚上咳，咳的呀胸口发闷，喘不上气来，痰多很粘稠。去药店呢，推荐了一堆药，止咳的、消炎的，吃了不少，效果呀还是不明显。那么在中医看来啊，这多是由于痰热壅肺所致，光止咳是不够的，关键是要清肺化痰。可以记住一个药，叫葶贝胶囊，它是在4大名方基础之上化载而来，由葶苈子、麻黄、川贝母等14味中药组成，可以清肺化痰、止咳平喘。纯中药制剂啊，药性温和，那特别适合呀流感后久咳不愈、咳喘严重以及慢性支气管炎、慢阻肺引起的咳嗽、咳喘来对症调理。希望这招啊对大家有所帮助，祝大家早日康复。